教主，我想和你商量，用自己的命来代替天青赎罪。抓住青衣楼的人，以命偿命，是这里的规矩。就算我同意，众弟子也不会同意。大家全部都吃过青衣楼的苦，青衣楼的人一定要以命偿命。我做错了。阿星教主，你刚刚上任，也的确应该为大家着想。霍天青他心术不正，我真的怕他会害死您呢。他变成这样，是我的错。这霍兄是他自己选的，我真的很后悔，当年嫁给霍兄，只贪图他长相俊美，没看清他的心。做爹娘的反目成仇，让孩子怎么办？天青那时候才几岁大呀！啊！您这是干嘛？你为什么要捏我？我这样捏你，你都会疼。如果从你身上掉下一块肉，你会不会疼呢？你永远无法想象。等有一天，你有了自己的孩子，就能了解我心里的感受了。桂花教主，您要是我亲娘该多好。阿信教主，你找我。二把手，我叫你来是想跟你商量一件事。我担心这么光明正大的处置了霍天青，会节外生枝。阿信教主，您这是怕桂花教主会救霍天青吗？不是，我怕桂花教主看到儿子死在自己面前，他会撑不住。万一他有个什么事，我也就安不了心了。那阿信教主的意思是想偷偷的处理掉霍天青吗？对，事成之后，我们再一起告诉桂花教主。知道了，我这就去安排。你要干嘛？你要干嘛？你要干嘛？帮教主安顿好了霍天青。二把手，你说老实话，我这样做是对还是错？这还真不好说。但若是我想我会做出和教主一样的选择。你先回去吧。是。
别离开我！娘，别离开我！天青，娘在呢，娘不会离开你，永远不会离开你的。我怎么还活着？天青，你醒了，饿了吧？娘给你做饭去啊！我为什么还活着？我怎么可能眼睁睁地看着你去死？我是你的亲娘啊！把解药给我，我马上就走。我说了，我不会成为你和爹斗争的工具。天青，儿子，你干嘛去？你不要走，要走也要等明天。你身上有伤。霍天青，你到底有没有良心？如果不是因为你娘，你早就已经死了。你还不对她说声谢谢？知恩图报这个道理你懂不懂？更何况她是你娘，她不欠你的，是你嫌弃她离开她。你这种人，我最瞧不起了。教主，他身上有伤，要打你就打我吧。您放心吧，二把手下手的时候偏了3寸，他那是在装死。这种人根本不配当您的儿子。教主，这是你安排的。我不让他死一回，他怎么知道你这个娘亲的好？我不让他死一回，我怎么向地狱人间的弟子们交代？你这个多管闲事的家伙，我们家的事不用你来操心。你这个畜生！你知道你娘为了你流了多少眼泪吗？在我快死的时候，是她舍身相救，她待我如亲生母亲。我不许你伤害她，更不许你这个畜生对她呼来喝去。那你叫她娘啊！这个不知羞耻的女人，自己儿子不要，都认这个野种当女儿。天青，你怎么能这么说教主呢？这种儿子不要也罢。走，跟我走。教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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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求你放我回去，放我回去吧。我不会让你跟那个畜生走的。教主，我知道你担心我，可是你还没有认清他的无耻嘴脸吗？阿信，你不知道，天青也是个可怜的苦孩子，是我这个母亲没有尽到责任。现在正好是我弥补过错的时候。可你看他这个样子，哪懂一点母子情啊？那是误会。只要我真心对他，我相信他会明白的，会认我这个娘。如果他有良知，我不拦你。可他还像是有良知吗？明明就是在利用你，他会害死你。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现在霍修知道你已经没有武功了，他会怎么对你？什么？这女人已经没了武功？这就是命运。我们俩人之间总要有个了结。我再告诉你最后一次，你儿子是来讨债的，你把他留在身边就是死路一条。天青，天青，娘，救救我！天青，救救我啊，娘！救救我呀，娘！啊！天青，娘在呢，娘在呢。娘，伤口裂开了。天青，你等着，娘给你取药去。的人被打退了，你还担心霍修会来抢药吗？我这么逼他，他必定要和我斗到底。这个世界上没人比我更了解霍修。陀罗谷真能钳制霍修吗？解药是哪瓶？
就是这个。可是桂花娘，你怎么会把这么重要的解药放在这么明显的地方呢？霍修不是一般的人，他心思缜密，如果不这样，早就被他发现了。桂花娘，我不是要阻拦你去救霍天清，可我们都看出他居心叵测，我们怕您受到他的伤害。桂花娘，阿信啊，你叫我一声娘，那今天我就认下你这个女儿了。您不顾一切的救了我的命，比我的亲娘对我还好100倍。以后我就跟您相依为命。谢谢你，阿信姑娘。如果有来世，我希望我们能够有缘分，做真正的母女。不过也请你理解，天晴是我的儿子，他就是再坏，我也会救他。哪怕是付出我的生命。各位，霍修中了陀螺骨，他一定会来这里抢解药。霍修不到太后面前认罪，就休想解毒。大战在即，我想听听大家的意见。对呀，不走了！对，不能把一个人间的弟子不怕，跟他拼了！对，跟他拼了！大家静一静。好，大家听我说，这里所有的人和七一楼有血海深仇，霍修是我们的死敌，这是扳倒霍修的唯一机会，只能赢不能输。对，我们都听阿信讲的，多听阿信讲的，都听阿信讲的。阿信，你有什么想法？当然不能一推一搪，但是我有赢的胜算。明天你们就知道了。霍天晴，你对娘做了什么？就在刚才，你中了自己炼制的陀螺毒。你伺机而动，想办法让他喝下我的毒血，让他中毒了，他自然会带我们找解药。
拼了命的来救你，可是那个人，他亲手杀死你3个哥哥，是我的仇人。你帮霍修来暗害亲娘，你为什么要帮他？为什么？因为他有钱，他拥有整个青衣楼，不管他是什么人，跟着他我会得到所有财产。难道要叫我像你一样，在坟墓里过一辈子？别再说了！现在赶紧去找解药，还不快去取！我就是死，也不会把解药交出来。娘，对不起，我不能再为你送终了。解药呢？不知道。你怎么会不知道解药在哪儿啊？夫妻堂，你不能这样对我呀，是吧？哎，你的武怎么全没了？快说，解药在哪里？杀了我也没有。我杀了你！慧秋，放了我桂花娘，解药在我手里。阿信，快走，快走！他叫你啊？他是你跟那个混蛋生的？阿信，快走啊！都说了解药在我这里，放了我桂花娘。阿信，不要给他解药。解药，给我解药！你先放我桂花娘，我再给你解药。快走，快走啊！不要管我！阿信，桂花娘，你怎么样了？快走！或许喝了解药以后，就会无悔大哉，不是他的对手。有次我带你一起走。走不了了，快走吧，他会杀了你的。快！别再瞪了，瞪的眼睛都快掉出来了。有本事来追我！臭丫头，出来！
我不是鳖，我不会进去给你们抓的。教主，咱们怎么办？不敢出来，你们就是缩头乌龟。哎，不要动！真的不出来了吗？喂，我把第一人街给铲平了，要不要我赔？不要我赔，我回家睡觉了。这也很厉害啊，我得走。桂花娘，桂花教主，教主，教主，桂花娘，桂花娘，我对不起，我没能救你。我跟你发誓，我会替你报仇的，我一定会替你报仇的。桂花娘，桂花娘。桂花娘，我一定会找到霍修，替你报仇。你们都出来吧！教主，起来吧！你们都不要再跟着我了。教主，你就让我跟着你一起去吧。你就那么想去死啊？那你自己一个人去，难道就不是去送死了吗？我不是一个人，我还有好朋友，他们会帮我的。霍修跟霍天清这两个人不好对付啊。霍天清亲手害死了自己的亲生母亲，让我们的计划付之东流，我不会放过他。那你什么时候才能回来？等我报完仇，一定会回来找你们。你们都是桂花娘交给我的责任，我不会撇下你们不管。好好照顾家里，等我回来。是。别动。说真的，我真觉得自己的身体已经好了。你别拿自己的身体开玩笑好不好？我之前在青衣楼受的伤，到现在淤血没散。你是身体里的淤血没散，还是心里的郁结打不开啊？我听老板娘说，要不是飞燕姑娘把你从青衣楼救出来的话，你也好不到哪儿去。真是想不到，为什么飞燕姑娘对你那么死心塌地？那你要不要去问问她？哦，如果真有机会见到她，那我当然要问她了。我还会问她，我到底哪一点不如你？不，我开玩笑的。陆小凤，我警告你，你至少还得在床上待7天，否则的话，我让你永远都下不了床。
太后，霍神医回来了。霍修参见太后。哦，太后正在诵经，您如此诚心，皇上会多得点福报的。太后，太后，您不会听信陆小凤的挑拨离间，开始怀疑霍修了吧？你越来越嚣张了，擅自立功，3天音讯全无。我是去给皇帝采草药了，霍修可以对天发誓，如果对太后有二心，我天打雷劈不得好死。那你哪来的胆子，竟敢号令进宫上下不得立功？霍修实在迫不得已，魏王囚禁宫中，陆小凤一定会想办法救他出来的。我还怕魏王因为怀恨勾结外党加害于您，我急着去采药，无法分身保护您，这才出此下策。宫中岂容你自说自话，还等着我问你才说？霍修斗胆提议，恳请太后传旨下诏，缉拿陆小凤。他仗着武功高强，随意出入进宫，对太后和皇上的人身安全造成极大的威胁，不可不防啊！这事你就别管了。陆小凤和花满楼有哀家特赐的令牌，可以自由出入。他在救皇帝一事立了大功，哀家没有理由逮捕他。再说了，如果哀家囚禁了他，谁来帮哀家找解药啊？太后，有件事我不得不跟您说实话，就在皇上被花满楼带出宫之后，完全把我之前调理的气息打乱了。若非如此，我定能治好皇上。所以太后，现在我必须要推倒重来，我就不敢再有十足的把握能治好皇上的病。不过太后您放心，我这就去为皇上输入3味真气，竭尽所能的挽回残局。还不快去！那其他陆小凤的事情，哀家自会处理。你快去快回吧，皇帝还在等着你呢。遵旨。哀家以为你真的找到救皇帝的办法了，想不到你只是在敷衍哀家。太后明鉴，解决的方法不是说有就有的，霍修也不是没尽力，只不过是……你不是给皇帝已经输入真气了吗？那些真气明显已经泄尽。你还在胡说！皇帝刚回宫的时候，太医院的人都说皇帝经过花满楼的治疗后大有好转。他们是哄您开心的，而且太医院的人偏向花满楼。太医和你有仇吗？难道真如他们所说，你编造了皇帝康复的假象？太后恕罪。哀家问你，皇帝现在的状况到底如何？霍修看大概15天吧。15天之后，皇上能不能醒过来，就得看皇上自己的造化了。你，太后，统统滚下去！谢太后。霍修先行告退，明早再过来向太后和皇上请安。这老女人是怎么回事啊？那天陆小凤来，到底跟她说了些什么？不管了，反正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，老子就陪你玩到底。哀家如今还能相信谁呢？为什么不选择相信魏王爷？啊，谁在说话？是你？你不怕哀家找人抓你？请太后恕罪。不过您要抓我的话，我可以束手就擒。但既然来了，当然有非说不可的话。哀家真不明白，魏王到底对你灌了什么迷汤，让你对他如此忠心耿耿？在下更不明白，魏王爷是您太后的亲生骨肉，为什么您对他这么忌惮呢？徐王被害，靖王兵变，我什么人都不相信了。那为什么太后这么相信霍修？霍修不过是追逐名利罢了，哀家看不出他有什么不轨企图。只要他能救好皇帝，金银珠宝、高官厚禄，哀家给得起。
反而是你们口口声声不求名利，却暗中把皇帝给偷走。难道你们没有暗藏私心？太后，如果不是霍修突然来到进宫，给皇上的病情添乱，让您被他蒙蔽，花满楼也不会出此下策。他冒着满门抄斩的危险，也要让皇上脱离霍修的魔掌，难道还不能说明问题吗？花满楼人呢？凭什么断定是霍修所为？他是不是心虚了？花满楼不是心虚不见你，是他来不了了。上次花满楼一出现，霍修就派青衣楼追杀他，九死一生才逃脱。有这事儿？哀家想要知道，有何证据证明霍修是楼主？我亲眼看见他出入青衣楼，别人还叫他楼主。魏王刚拿到丹凤遗落在青衣楼的信物，正要去向您禀告，就因为红豆酥一事被囚禁了起来。花少在青衣楼里险些送命，这都是事实。霍修声称自己是神医，可太后，他医术如何呢？他现在应该正忙着推脱责任，说是花满楼耽误了皇帝的病情。他是这么说的。霍修确实有谎，我也确实没有掌握证据。可您想想，这些事情全都和霍修有关。陆小凤斗胆，如果到最后还是找不到证据，请太后治我欺君之罪。上中下三下，三味剂黑药膏，凶祸必至，所谓金子待命。我怎么会这么倒霉呀？补得个至阴无阳的猪卦。看来此处已不至久留之地了。谁？啊，霍神医，太后请您过仁寿宫一叙。好。启禀太后，霍神医到了。霍修参见太后。哎，太后，这么晚还没歇息啊？赵总管，你先下去吧。是。太后，您这么晚找我，有什么急事？霍修，之前你推说手上并没有青衣楼标记，拒不认账。可如今统领大人已经查明，那些人的确是你花钱请回来的青衣楼杀手。他们混进进宫，佯装是保护皇宫的护卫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既然是这样，那我就不妨直说了。那些杀手的确是我请来的，霍修是迫于形势，所以才不能够实话实说。魏王爷认识很多武功高强的江湖中人，陆小凤就是其中的一个。霍修是担心这帮人为了支持魏王，不惜以下犯上，也都担心我不能够说服太后，所以霍修才自掏腰包，用青衣楼的人入宫来保护太后。哼哼，是吗？这说法可与你之前所说大不相同。不巧，哀家又听说你就是青衣楼楼主玉面郎君呢。玉面郎君啊！太后，您开这玩笑开得太大了。您看清楚点儿，您看清楚霍修的长相，有玉面郎君那么潇洒的脸吗？如果是您身后躲的那个陆小凤的话，反而配得上这个称号。什么都瞒不过霍神医您呐！露出那么大的狐狸尾巴，就算我看不见尾巴，都闻到狐狸的那股臭味了。哎，陆大侠，别来无恙啊！好了好了，吃了一点苦头而已。哦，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五雷掌是金鹏上官木的独门武功。哦，你说上官木？哎，金鹏国已经亡了，你在哪儿见到的上官木？哀家问你，关于金药，你到底知道多少？你跟金鹏王朝
有什么样的关系？绝对没有任何关系。我也从来没有听说过金耀是陆小凤在陷害我。好，赵总管，奴才在。给哀家搜身。遵旨。太后，为什么突然搜霍修的身呢？霍神医得罪了。启禀太后，霍神医身上没什么东西。启禀太后，霍神医的住处都已搜遍，没找到金药。退下吧。什么？太后搜查我，你竟然相信陆小凤的话呀？霍修啊，你不撒谎，哀家就从轻发落。太后，丹凤有救驾之功，现在霍修手里生死未卜，恳请太后立即下旨，派兵扫平青衣楼。陆小凤，你想扫什么你就去扫。太后，霍修自入宫以来都是尽心尽力为太后好，为皇上好，以报太后皇上对霍修的知遇之恩的。但慢慢相信，今天太后对霍修在侵犯陆小凤面前受这么大的侮辱。既然太后不信任霍修，霍修留下来也没有意思。现在霍修咽不下这口气，回天山继续我的修炼。多谢太后成全，霍修告退。这样就想抢走我的东西，哼！还好我先收起来了，差点就给你们抢走了。哼！爹，你怎么回来了？你以为青楼光靠你这个笨蛋就能撑得住吗？我能不回来吗？爹，拿解药的事我干得不错吧？只要我努力，一定会让你满意的。这件事儿算你还有良心，也成功的逃回来了。可恨的是意气用事，为了那个女人葬送了大好局面，可悲可叹。我知道我做的不对，眼下最重要的是我们齐心对付陆小凤，还有花满楼。太后现在偏向陆小凤，如果丹凤再不出现的话，真的会派兵扫平青衣楼啊！是时候让丹凤露面了，一来阻止太后下旨出兵，二来可以成全魏王爷。楼主圣明。哎，对了，丹凤现在很乖吧？楼主，您的定魂伞和摄心术听说很厉害呀。为什么又去讨好魏王？眼看着这个皇上就要归西了，你猜那个老太婆会扶谁当皇帝？如今依据顺位继承是德王，德王之后是誉王。按照律法，魏王排最后。不过你再仔细想一想，这个魏王他根本没戏啊！哼，你真是笨啊！德王昏庸无能是废物，只知道敛财享乐，成不了大器。魏王就不同了，他才能出众，又是老太婆的亲儿子，皇上的亲弟弟，所以魏王胜算大过德王。魏王爷，他现在不是关在禁宫吗？你猪脑子呀！你犯了多少错？我能打死你吗？是我太不争气了。如果有一天我死了，青楼肯定交给你，因为你是我的亲儿子，哪怕你蠢得像猪一样啊！同样的，魏王爷就算千错万错，他也是皇太后的亲儿子，血浓于水。太后最心疼他。之前我一直想让魏王和陆小凤拆伙，丹凤是我训练出来做美人计的。猪脑子一点都不通透，哼！是。